永不妥协。为了能够检测出肉眼看不见的早期病变，张忠信医师和国研院移科中心张汉昭博士的团队合作，希望能研发出遏制皮肤癌复发的仪器。两人发现，过去多用来治疗皮肤癌的光动力疗法，在检测早期病变方面有巨大的潜力。光动力这样的东西在全世界已经盛行了将近3到40年的时间，甚至在俄罗斯这个国家，为了光动力治疗这个药物呢，特别去设一个国家级的药物中心，特别开发光动力治疗的药物。光动力疗法是一种利用光感药物杀死癌细胞的治疗方式。光感药物在涂抹到皮肤上后，正常的细胞能快速地将光感药物代谢掉，但是癌细胞却不会。使用特定波长的光进行照射后，光感药物会产生毒性，便可以精准地杀死癌细胞。光动力本身分两个区段，一个大概是375到410这个波段是它第一个反应的波段，第二个反应波段大概是620到650这个波段。目前证明事实上630治疗效果是比405这个波段治疗效果好，可是大部分的文章并没有去做405这个东西当作一个是诊疗的设备。张博士的团队发现，过去常被忽略的375纳米至410纳米的波段，用在激发基因转殖鼠呈现红色荧光蛋白的效果相当突出，因此用来做光动力疗法的仪器，或许也能用来做皮肤癌早期的诊断。除了要在平常的门诊地区做病患的服务之外，它也需要到山地地区做一些远端的一个义诊。那所以医院里面大型的设备没有办法搬到山区嘛，所以张医师的想法是我们帮他做一些可吸式的诊断跟治疗的设备，所以我们花了将近3年多的时间去做一个科学上的验证，证明说其实300多到400多这个波段是很有机会发展成一个微型化的诊断设备。这台就是张博士团队花了3年时间反复测试所研发出来的上皮组织取向仪，利用特制的 LED 灯发出405纳米波段的光，搭配光感药物，便可以及时发现肉眼看不见的皮肤癌癌细胞。而且这台上皮组织取向仪不但体积小，重量更是只有3公斤，携带十分方便。另外他们还设计了相机版的上皮组织取向仪，虽然使用时需要外接电脑，但在操作上却更加便利，